美国德州休斯顿消防队表示，一架直升机今天撞上了广播电塔后坠毁，造成机上四人丧生，其中包含一名儿童。休斯顿当局表示，这一架罗宾逊 R44 型直升机据称是从大约24公里外的埃灵顿机场起飞，并于当地时间晚间近8时坠毁在休斯顿市中心东侧的第二区。罹难者的身份及年龄尚未公布。休斯顿消防队晚间在社群平台 X 发文称，据报直升机是坠毁在恩格尔克街和恩尼斯街街口，发言人正好赶往现场。休斯顿市议员卡斯蒂约通过 X 发文指称，在第二区坠毁的并非休斯顿警察局直升机，而是私人的观光直升机，但上述说法未获证实。当地媒体报道，大量紧急救难人员已经赶往现场支援，警方和消防官员呼吁坠机地点附近的居民，若在住家周围发现任何可能有助调查的物品，应该立即拨打911报道。